作为95后中最炙手可热的小花，关晓彤一直都是片约不断，虽然是国民闺女，不过却因为越来越红而招来不少争议。此前出演于正的凤求凰就曾引来诸多网友不看好，不过晓彤妹子却一直都在默默的努力着。然而近日网上曝光了一组关晓彤替身的照片，并称该替身是关晓彤拍本戏时所用的替身。只见这枚替身妹子面容清秀，跟关晓彤也是有几分相似。不过对于拍本戏这件事儿，关晓彤的妈妈曾表示在她成熟之前不会同意让她拍本戏，而关晓彤也称想要把初吻留给男朋友。对于吻替一事，网友们的评论也是两极化，有不少网友认为作为演员连吻戏都拍不了是不尊重其他的演员，而粉丝们则觉得刚20出头的无理晓彤妹子这样的做法是正确的，毕竟她还只是一个孩子。芒果捞新闻。然而本捞的关注点只在于晓彤妹子快点找个男朋友吧，这样以后就能拍吻戏了。报道。